拿着去的话，阿爸肯定更喜欢你。走。这咋拿着来？这可是网上最流行的去老丈人家的东西。对啊，这好，红茶都带着，都带着，走。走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是腊月29了，年前的最后一个集，带我们小张女士过来逛逛超市，然后买点礼品，准备年后去走亲戚了。我给我老丈人选购了今年最流行的这个走亲戚套装，希望老丈人能够喜欢。看到这个男的装逼我就头疼，老扑头。小张最爱喝的红豆奶茶，你这多少钱想呗？不知道。120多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。现在好多人买东西，现在我们政府发的有这个券，这个券是给老年人发的，可以消费300块钱，随便买。你这不够300块钱？不够。不。你算好，他这个鸭子能卖300块钱的，你买少了他不退给你。你看看。你拿多了，但是可以不要啊。还喝酒？这不都酒吗？走吧。结完账，然后我们出去套圈去了。我们这个街上还有一个会，我们出去套圈看看，走。这一次的这个圈比之前都要大，看今天我散况啊，先拿50块钱进来。估计今年这车太大，那个笼子也变大了，有点不好套，没有原来那好套。刚才套圈没发挥好，主要是因为里面太吵了，是不是？太吵了，导致我没发挥好，扔了70块钱，不搞了。我们来街上逛逛，买点烟花爆竹啊！这秃烟花，秃大花，哎，秃大花。这个是非物质文化遗产，我告诉你，真的4大发明。买4个这种土烟花，老师傅在现场加工了，看一下怎么加工这个土烟花的。它就一个纸筒子，然后里面放上那个药在那里，放在中间，然后这个土在后面，这个有个镊子点着之后，它就会喷那个烟花出来，没有绚丽的那个色彩，但是它这个比较持久，知道吧？老哥在学习呢。咱们买完土烟花了，先去选购一点现代风格的，好吧？咋多少钱本？500，走。一路发啊，一路发。这多少发的？20发单车票。20发70块钱。这是富堂买的，买个大家伙。我都是小家伙。我始终认为浓缩都是精华。对，这里边大家伙是我可望不可及的梦啊！不行，咱那个开心越熊。买那么多干啥？省点钱行不行？不是开心吗？我已经很开心，你买了它之后可能就不开心了。好，走。有点重了。我反正每年回老家总会买点烟花，因为我们老家这边的习俗就是过年放鞭炮、烟花，用烟花驱除一年的这个霉运，迎接新的一年的好运，反正就这样。